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胖崔。今天白天的时间，我给各位粉丝推荐的是什么货呢？今天白天的话是推荐的一款，就是软壳裤，但是呢，它的版型的话，就是跟之前我们推荐的这种工装裤或者是冲锋裤的版型不一样。今天是推荐的这个软壳裤是一个运动休闲的版型，反正是更适合你日常通勤穿。那么我今天晚上的时间就推荐一款，适合现在这个季节的一个内搭。你像现在的话，北方地区的话，这个货真的是非常实用的。我今天推荐的这个货的话，实际上如果说很多粉丝你们眼尖的话，你们能看出来，这个货的话，这不是鸟家的一款货，是我不得不承认，这就是一个鸟家的货。这个货的话，也是一个原单货，原单原厂的货。但是这个货的话，实话实说哈，这个货的话就是鸟家的代工厂生产的，但是这个货的话，后期的话被他们收回来以后，他们很多老板哈自作主张。其实这个货原版的话收回来是不带这个商标印花的，他们自己自作主张、自作聪明，把这个衣服上又给大家把这个印花都加上了。其实实际上今年年初他们就让我卖这个货，我没卖，因为年初的时候这个货拿货价格特别贵。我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货。首先呢，这个货的话是一个鸟家的原单原厂出的货。虽然说这个货的话，当时出厂的时候，因为他们收的是库存。这个货一开始从流水线下来的，当时的话，因为这批货没有被人这个外贸公司收走，这批货实际上一开始出来的时候是不带印花的，也就是说胸前的这个印花的后加的。但是这个货来给我个特写，领子上的这个印花哈，领子这个货的印花是原厂的。就这批货一开始很尴尬的一个事，我当时今年年初我就看过这批货。这批货的话，今年年初的时候，我刚看到这批货的时候，它是胸前不带印花，但是领子上带印花啊。这个领子上的印花做的还都很漂亮啊。这就是这是原厂的印花，这个的后期他们老板自己加的。这批货的话，首先呢，整个版型就是一个非常符合人体工程学的版型，插肩的袖子啊，立体修身的裁剪。面料的话，同志们，虽然说这个货，你看这批货，你会发现它不带雕牌。这批货虽然说不带雕牌，但是实际上这批货的面料来接。这批货的面料是一个超级好的，就这个面料很贵的，这是一个美国知名的面料，就是 Polartex 面料。这种面料的话，面料轻薄、保温、透气啊，非常好啊。这种抓绒的面料，这种抓绒衣的话，现在的话应用相当广泛。基本上你了解的很多户外运动品牌大牌，很多户外这种衣服。往往很多的这种登山服、滑雪服、冲锋衣里边都会应用到这种 Polartex 面料。这种面料轻薄、透气、排汗，而且呢保暖效果也好。这个货的话，这个季节穿的话非常好。这个货我们叫它打底衫也合适，叫它长袖的半拉链 T 恤也合适。这个货说一下颜色。这个我不给大家讲故事，这个货是原单原厂的，如果说是微商货，我就说微商货是原单原厂的，我就跟大家说这就标准的原单原厂货。这个货是一个绝对的原单原厂货。颜色上，这个是一个灰色，这个是个金属灰，这个颜色叫金属灰，这个是纯黑色，这个是酒红色，这个是湖蓝色，一共是4个颜色可以选择，颜色选择很多。这个货的尺码我给大家说一下。这个货的尺码是从 S 号开始的 ，S、M、L、XL 2X，一共是5个号可以选择。但是这个货虽然说号挺多的，但是这个货最大号哈穿不到200斤，最大号顶多穿到185斤，190斤以内，体重不能超过190。虽然说我说最大号穿到180斤，我目前在店铺上架的时候我说最大号穿到180斤，但是如果说你185斤以内的体重也可以去穿最大号，绝对没问题，能穿上。卡号无需买大，我再强调一点，卡号无需买大。详细的介绍一下这个货。首先呢，这个货是一个半拉链的设计版型，半拉链。什么叫这种半拉链的设计版型？最好的、最优点的是在什么地方？最优点的，你看这些打结的位置啊，这个用料，这个拉链是 YKK 的，你们收到货你们自己看，这个拉链都是 YKK 的拉链。半拉链的设计方式方便套头穿，适合运动健身的时候啊。同时呢，半拉链可以调整拉链的这个高度啊，然后呢达到一个调节温度的一个作用。如果说你热了，你把拉链往下拉一拉；如果说冷了，你把拉链拉紧了，就是这么样的一个设计。最主要的一个设计就是，方便你套头穿，方便穿脱。同时呢，这个货的话，用料 Polartex 面料，我刚才强调了，绝对是 Polartex 面料。你们有很多我的粉丝群里边有很多大哥都是。
买过很多大牌衣服的，你们收到货以后，你们自己用手试，你们自己亲自试穿，用手摸，你们都能，你们这些人绝对识货啊！你如果说不是Polatex 面料，你们都可以退回来啊，退给我。整体的版型是这种插肩袖的版型，衣服的话，这种立体修身的裁剪，你看胳膊的这块位置，为什么在胳膊位置做了这么大一块面料？你看到没有？你看后背剪，从后背这一块，你看胳膊这块位置啊。就是为了让你在冬天，在秋冬天，因为这个衣服往往会作为内搭，外边要穿外套的啊，增加它穿在身上，一是起到保暖作用，二是怎么讲，让你活动不受限制啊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设计理念。整体的，你看这个线的缝线，我还是强调一下这种走针走线，你仔细看看这种明线的这种走针走线风格，立体，你看这里边往里边收。遮肉显瘦的版型，而且呢，这个货的话，你发现有个显著的特点，前短后长的版型，前边短后边长，前短后长的也是不错的。你看，通过它的走线，通过它立体修身的版型，你们都能看出来，这是一个非常漂亮的货，这是绝对，我可以对天发誓，这个货是一个绝对外贸原单原厂鸟家代工厂出品的一个货。说一下价格，我不多说了哈，尺码我说了，面料我说了，版型我也说了。细节的话，那么其他袖口的，来靠近一下，你看这做工，姐，你看你给我拍一拍这做工，这细节，你看这做的多漂亮，多余的线头没有，走线紧致啊，均匀紧致，而且呢怎么讲结实，走线，你像这种缝线的这种风格，都是外贸厂的这种比较明显的，一看这种走针、这种走线风格，一看就是外贸原单工厂生产的，外贸服装用这种走线风格，国内的服装很少用这种走线。说一下价格，同志们，这批货哈，今年年初的时候，他跟我说的价格很贵的。这批货我跟你说，今年年初的话，我的拿货价的话，这一件衣服的话，接近100多块钱一件，我当时就觉得贵，我没拍。再加上怎么的，我觉得没有商标，我觉得不值。但是现在的话，虽然说老板自作聪明印上了印花，印上印花也非常和谐，很好看。我跟你说，印上印花也非常和谐，非常好看。虽然说没有大号，最大号顶多穿到185斤，但是这个货我跟大家说一下。价格真的合适，59块9一件，同志们，你随便打开一个，我相信你们的手机上都有一些在微信上，就是在微商上卖这种货的人，你随便打开一个这种半拉链的这种 Polatex 面料的这种半拉链长袖 T 恤，同志们，别说59块9了啊，通常情况下，他们现在这一件衣服卖到140-150块钱，我们家就卖59块9，而且我保证是原单原厂的货，同志们。真的59块9，这个货超级值得入手。我相信这两个颜色，就是橘红色跟这个墨绿色，可能买的人少。但是你看，纯黑色跟金属灰这两个颜色都放心买，上市以后都很好看，男士穿都漂亮。好了，话我就不多说了。我今天推荐的这是一款鸟家原单原厂出品的一个Polatex 面料的抓绒衣，是半拉链风格的。质量非常好，价格超级低，喜欢的粉丝放心的来下单，谢谢各位，再见。